规登陆台湾两界，但严重地天气。不过因为伊速度慢，各地可能也是落刮雨。天主教教宗本这个访问蒙古，呼吁中国的天主教徒爱做好公民，和外界认为讲是勿望中国放任宗教限制。领导都宣布停止掠海洋不到2个月，又搁重新开放。重点是要求渔民改善掠海洋的方式，卖互海洋伤过痛苦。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台。海葵的风台中心昨暗时对高雄出海，今日早起又搁登陆一届，早起7点外才搁对台南离开。这登陆咱台湾2届风台，海葵是有史以来第3粒。这海葵的结果，即阵已经去互陆地破坏，已经减弱做轻度的风台。不过因为伊的速度真慢，各地可能也是会因为伊的外围环流搁落雨。海葵风台加经台南四草大桥海岸边大影也是一直来，淹过风雨中，希望有民众来看海影。北方沿海是风强，淹过无雨，渔民有当烦恼讲风台滞留也是有影响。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海边的风也很大啊，可能这个台风的影响会是在那个台风过后，那个台风尾西南气流引进来的时候，那个雨量就会增大。海葵风台过去3点钟，中心敢若像滞留一直细雨啊，强度小可减弱，暴风圈也较缩小。就也伫偏湖南西方海面上向西北西转西移动。不过伊的外围云体依然带来低延时强降雨，气象局继续发布大水雨特报，提醒山区要注意崩山土石流，较低所在嘛要注意淹水。比较强的对流云系正在通过，所以金门地区最近也出现了比较强的短延时豪雨，提醒金门的朋友要多加的留意。而到今天入夜之后，整个降雨的状况虽然断断续续还是有短暂雨，可是雨势整体来说跟白天比起来是较为趋缓。回顾海葵风台过去路径，9月3下晡先对台东的东河登陆，迄天暗时对高雄出海，西口啊滞留。9月4透早4点，搁再对高雄登陆，7点外由台南7股附近来出海。气象专家讲，有记录以来2摆登陆的风台开始较少看，除了1986年的维恩风台，也有2014年的凤凰风台，海葵影响也伫继续。也过今年第14号热带性低气压，也可能伫9月5发展成这13号风台鸳鸯。有部路径向日本南方的海面来前进，即阵对台湾是无直接的影响。记者综合报道。天灾情形换来看，美国的拉斯维加斯影响大水雨是已经落几6天啊，有真侪所在拢伫淹水，而且阁有几落千户停电。也若是欧洲的西班牙，嘛因为风暴传出灾情，亲像是东方的加泰隆尼亚，有的所在竟然是淹到2层楼啊高。远远望去，拢只有浸水车，连警车嘛浸伫水内，也阁有民众淋雨伫刹车。美国内华达州的赌城拉斯维加斯连续几天落大水雨，虽然雨伫车衫渐渐缓和，不过极端气候发威，致使9月的雨季降雨无正常。赌城的消防单位指出，地灾性的大水雨造成4000户断电，30台汽车浸水。几落10人掉伫大水中等待救援，甚至传出有一个人去互大水冲走不幸死亡。赌城8月底才拄到风台希拉瑞的侵袭，赌城大道规个桥淹起，较无2礼拜又搁面临大水灾。若是欧洲的西班牙拄到戴纳风暴的侵袭，西班牙国家气象中心针对首都马德里、托雷多、卡迪兹这些所在发布最高的红色暴雨警戒。车衫呼吁民众非必要唔通出外。若是西班牙东岸加泰隆尼亚的阿尔卡纳，车衫拄到大水的侵袭，大水淹到2层楼悬，民众敢若会当用床单来脱困。Nos hemos organizado, con las toallas y con las sábanas, hemos hecho lianas y 2 chicos que estaban agarrados a unas columnas se han agarrado a la liana y los puedo subir a la planta de arriba. 西班牙气象局统计。西班牙的北部、西部甲东部沿海过去24点钟的降雨量突破200毫米，一寡道路熊熊淹起，包括加泰隆尼亚甲瓦伦西亚，一寡民众因为大水掉伫车内，消防人员赶往救援，看起来是真危险。气象单位的暴雨警戒会至少持续到7时为止。公司新闻景元庆编译。美国内华达州的乌石镇是一个沙漠版火人节。
不过，因为熊熊落大雨，现场有7万人掉伫咧6个门仔内底，尚无有1个人死亡。内华达州当局正伫咧调查一件死亡事件，伫欧洲城办的火人节，因为这场大雨，和7万多位参加的人掉伫咧6个门内面，同步有人死亡。警方已經通知家屬，也要求大家就地避難，有人是想辦法要離開。People are walking out. I think it took them about an hour and 20 minutes to walk to the highway. I have had other people in the camp that took their four-wheel drive out, made it out just fine. I heard the rangers, if they catch you, will stop you from driving on it because it just makes matters worse at times. 这边的活動是自8月27到9月初4，在這段期間，當地沙漠地區落了2-3個月雨量，造成災情。沙漠綠地變做6個門，要行攏行袂啥叮當。負責管理活動舉辦場地美國聯邦國土管理局講，在過去24點前後的雨量和路面出狀況，將全面禁止車輛佇咧活動場地內面通行。接落來幾工雨會繼續落，情形未比這麼較好。來回歐洲城的路已經全部都封起來，一寡要過去參加的人已經被凍亂。All these couches are soaking wet. There's a tremendous amount of water buildup. 根據活動網站的介紹，每年有6萬多人來參加伫咧這個偏遠地區臨時辦的藝術創作、舞蹈加享受社區生活。而且的買票一個人575塊美金，差不多大票18000。活動上尾啊，會燒一座名叫做“人的造型插貼”的建材，也是活動上尾的高潮。公司新聞吳文玲編輯。世界上大条，帶大家來關心國際主流媒體的新聞重點。頭先來看日本產經新聞。日本國會按算收大麻的相關法令，允准大麻用喺咧醫療用途，非醫療目的的會定使用罪，防止濫散食大麻。韓國朝鮮日報報道，南韓的水產業者煩惱福島的核廢水會影響到因的收入。想袂到南韓的政府所發的商品券，若互因生理無減少，佫增加2倍。英國《Times》報道，英國伫咧1950年代常常使用一款輕質的藍麥孔來起厝，這款藍麥孔若永久恐驚是會放棄，這講是有156間學校緊急停課。說的是美國《紐約時報》指出，這款專門設計予幼囡仔坐椅仔是出問題，害20多個囡仔摔落。像上探米 International 緊急回收8萬個件產品。上尾是《華盛頓郵報》，在國家奧地利的野豬體內是有大量的放射性物質。科學家研究來發現講，是60年前核測試留落來輻射污染。烏克蘭將宣布要換掉國防部長，由國家財產基金負責人烏梅洛夫來接任。這個人甲羅西亞談判是真有經驗。Я вирішив провести заміну міністра оборони України. Олексій Резніков пройшов ці більш ніж 550 днів повномасштабної війни. Я вважаю, що міністерство потребує нових підходів та інших форматів взаємодії як з військовими. 烏克蘭總統澤倫斯基星期三宣布換掉過去現任的親密戰友，國防部長列茲尼科夫以2021年就任，雖然甲西方密切合作，確保數十億美金的援助，極力促成烏克蘭加入北約。也毋過，伊領導的國防部煞備案連連，為軍人軍備到軍用服裝採購，攏傳出貪腐，其中部分更加是甲伊有直接關聯。澤倫斯基選調外人，佮點名國家財產基金負責人烏梅洛夫接任。Зараз очолити міністерство має Рустем Умеров. Верховна Рада України добре знає цю людину, і пан Умеров не потребує додаткових представлень. Очікую від парламенту підтримки цієї кандидатури. Осінь – час для посилення. 烏梅洛夫41歲，是克里米亞塔塔民族主要成員。去年9月以來，擔任國家財產基金負責人。過去佇俄羅斯併吞克里米亞，甲俄軍入侵烏克蘭了後，攏有參與甲俄羅斯官員的幕後會談，包括雙方外相兵臨撤離，甲互烏克蘭糧食出口的談判等等，有結國會會支持這項人事案。開戰1年半以來，烏克蘭全國1300間學校互炮火毀掉，9月開學季只有起好防空避難設備的學校會當實體復課，莫發生俄軍大屠殺的布查。小學開學典禮縮小規模，只有1年新生甲2年準畢業生，穿傳統民族服裝代表性出席。
当地校舍还未完全重建，防占领期间外流的学生也拢还未完全回归。有计今年还有40万乌克兰学生是伫流亡的海外地区线顶展开升学期。公司新闻是会长朋友。20大工业国领袖高峰会，这个礼拜六要伫咧印度起稿。即阵是风声讲，中国的领导人习近平无要去，改派总理李强代表。这是习近平执政10多年来头一届无去G20。美国总统拜登讲，伊会真失望，毋过会另外找时间甲习近平见面。饭店头前设伫安检区，武装警察带警犬伫四周围巡逻。20国集团领袖高峰会 G20，这礼拜六就要举行。主办地点印度首都新德里已经准备用高规格维安迎接各国领导人。不过，之前讲会出席 G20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佮传出讲无爱去啊，该由总理李强代表参加。美国总统拜登伫媒体询问时阵表现有淡薄仔失望。I am disappointed. I'm going to get to see him. 拜登表示，甲习近平也是有机会小拄头，毋过并无讲其他的资讯。两个人顶一届会面是伫去年印尼G20，尾啊，美中因为中国侦察气球贸易争端、台海问题，真侪无共的意见，关系真紧张。这是习近平自从13年以来头一届无参加G20。外国媒体分析，应该甲中国进前公布新版地图引起争议有关系。地图是国家版图最主要的表现形式。反映国家的主权范围。北京上新公布的地图，除了纳入台湾甲南海国岛，佮包括中印边境的争议地区，也引起相关各国的抗议。印度阁是今年G20的主办国。BBC 引述无写名的消息来源指出，习近平无来是为着闪开较歹看的场面，当时也无想要互人问到中国经济、俄乌战争这敏感问题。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天主教的教宗彭济国去访问蒙古，伊强调讲是无政治目的的。不过，今日伊是呼吁中国的天主教徒爱做好公民，引起讨论。互外界认为讲，伊是毋望中国会当放任宗教限制。在教宗出访进前，美国《纽约时报》就要讲，即抓是毋望甲中国搁有罗西亚建立沟通管道。即回教宗身躯边是有香港的主教周守仁陪同，伊嘛是未来初期主教。这位人选是真特别，是香港回归中国了后头一个要去北京访问的主教。伫咧这中国全面掌控宗教的局势之下，学者就分析讲，这周守仁可能是校定甲中国当局两边拢同意的初期主教人选。教宗方济各初三主持弥撒结束的时阵，请天主教香港教区退休的主教探汉，甲特别升做区级的现任主教周守仁，徛伫家己分书边。Andare avanti, come dire sempre, ai cattolici cinesi gli chiedo di essere buoni cristiani e buoni cittadini. A tutti i 教宗无照顾甲大家小酒问，大卡用普仔声甲回应，这是方济各4天无连访问的行程。头一届嘛是唯一的一届公开讲到中国。就算中国政府早就下禁令，不准主教、教友去蒙古参加这届活动。初三迄天，教宗甲萨满、佛教的师傅、穆斯林、犹太教、新道教，甲一个罗西亚东正教的牧师主持一场下宗教的活动，各方讲述家己的信仰甲上天的关系，也个因的信仰互世界带来和平。中国共产党一向对宗教是全面镇压、加强控制，尤其是对基督教甲伊斯兰教，因认为可能对党的权威构成威胁。教宗即届去发出暗示性的信息，表示天主教神职人员的集会，各国政府无必要着惊。9月7日，教宗去蒙古首都乌兰巴托进前，经过中国的领空，照旧咧向这个国家的领导人发电报小酒问，即届嘛无例外，向习近平表达为中国祈祷，为人民呼求团结、甲和平、神圣的祝福。针对这点，中国外交部表示，愿意继续甲梵蒂冈双向而行，进行建设性的对话。公司新闻吴文良编译。北欧冰岛6月底才拄宣布停止掠海翁，真受到动保人士肯定。不过，才过无2个月，因就搁重新开放啊。目前是敢若剩挪威、日本甲冰岛有咧掠海翁。
冰岛的当局是强调讲，因会要求渔民掠海翁的方式莫伤过粗残，爱互海翁赶紧断开，莫互因伤过痛苦。而且工具嘛袂使通电，而且嘛袂使掠海翁囝。不过这款规定，这保育团体犹原是无法度接受。这是冰岛掠海翁船6月掠到体型真大只的长枪海翁，送上岸边进行处理的情形。冰岛甲挪威甲日本是这阵全球仅存3个掠海翁的国家。冰岛政府今年6月下旬颁布暂停商业掠海翁的禁令。因为官方委托的报告指出，掠海翁时海翁互鱼插落去到死亡这段时间拖伤久，有的甚至爱5点钟，违反冰岛的动物福利法。不过2个月了后，冰岛政府建议认为掠海翁方式应改善来减少海翁的痛苦，所以决定9月初开始重新来放行。Þannig að þessi reglugerð sem verður birt og gefin út í dag, hún fjallar þau skilyrði sem leyfishafinn verður að lúta. Og verulega aukið og strangara eftirlit þar sem gert ráð fyrir því að hvert einasta frávik verði skráð og greint. 这样决定引发动保团体强烈不满，批评政府唔管残忍杀海翁的证据，政策是款去反倒，这对生态带来灾难性效果。冰岛掠海翁的季节一般伫10月初结束，只有加村一间有执照的掠海翁公司，有效期限到年底为止。因为一寡海翁的物种将近灭绝，国际掠海翁委员会早在1986年就实施商业禁捕令。冰岛虽然不加入，不过又搁伫2006年重新开放掠海翁，期间动物保护争议不断。这种恢复理由被认为伤勉强，也互动保人士难以接受。公视新闻张惠敏编译。美国华府的岩溪国家公园有真侪当地人去佚佗，不过迄个所在野生鹿已经脱生甲受济啊，强要甲公园内底原生物种的树栽食了。当局即马是不得已要开始灭掉这寡鹿啊。走入青翠的树林，听流水声，听鸟仔伫叫虫吼。华府地区有7平方公里的岩溪公园，是当地真互人欢迎的自然景点。不过园方的人员所烦恼，这种美景可能会伫未来100年左右消失。原因就是园内白尾鹿仔数量上济，原生物种的树仔栽竟要互因食了。Deer populations got as high as 100 per square mile at its peak. And research has shown that healthy deer populations, in terms of the forest, are more like 20 per square mile. 生物学家指出，19世纪因为乌白开垦也加过度拍烂，美国的鹿仔镇差不多规个灭种。不过经过复育，目前全美国的野生鹿仔数量竟然超过3000万只，大部分是集中伫东海岸。为了避免岩溪公园内原生物种的树仔栽继续去互鹿仔残害，园方为2013年开始杀鹿仔，最近已经看到初步的效果。So this is regeneration. This is what we're hoping to see in more places. Yeah, you can see spice bush here, which is a native shrub. The specific plants, especially natives, that we recover are really good food source for mini fauna sometimes, for specific pollinators, for specific insects. 在2013年开始要杀鹿仔进前，当地居民甲动物保护团体嘛想要阻止杀鹿仔，还佫向法院提起诉讼，要求禁止拍蜡，不过去互法院拒绝。另外，原来有人建议引进野狼这垃圾性动物，不过园方考虑可能对附近居民的安全产生新的威胁，所以才无安尼做。杀鹿仔行动虽然解决部分问题，不过同时嘛引起新的争议。公视新闻张惠敏编译。阿根廷捌受军事独裁统治，真侪受难者是甲家己的亲人分离。即阵受志刚开一个网站，利用 AI 模拟出这受难者后代模样，我网讲会当帮助即寡家族团圆。1970年代中期开始，美国为了防止亲共政权在南美洲扩张，透过中情局 CIA 辅助各国右派军事强人发动政变，各建在这独裁者逮捕各杀害反对派。以阿根廷做例，美国支持的韦德拉将军在1976年开始掌权，包括后续几任军事执政团领袖。在7年的统治期间，有3万人死亡还是失踪。人权团体估计，其中差不多有500个有心负责人在拘留所生囡仔了后就失踪。
囡仔是伫政府隐瞒身世的情况下去互人收养，其他大部分的人经过40年以上的分开，人伫什么所在是生还是死拢无消息。所以，就做公关行业的志工巴洛斯，伊用 AI 驱动影像的技术，模拟受难者遗族可能的外形。Nosotros tenemos las fotos de los desaparecidos, de la gran mayoría de los desaparecidos. Hay fotos de la época más o menos en la que fueron desaparecidos, un poquito antes. Pero no tenemos fotos de sus hijos. De estos niños apropiados no hay fotos, no hay imágenes. 这种影像技术是为父母的面部相片选几个关键点，再个随机产生下一代出世40多年后可能的面型。因为连后代的性别都唔知，所以一组 AI 影像有4张，查甫查某各2张，只是人工模拟的相片，准确度当然会让人怀疑。Lo que nosotros estamos pidiendo es cautela, cautela porque hay que explicar de que no es efectivo un 100%, pero capaz que es efectivo un 20%, y ese 20% es lo que nosotros necesitamos. ¿Qué es lo que necesitamos? 公司新闻4家人编译。来看一场特别的音乐会，是丹麦的海顿音乐节。这管弦乐团在演奏的时阵，主唱竟然是狗仔。而且这挂狗仔毋是凊彩嗨嗨的尔，人是有事先经过面试参加训练的。咱做伙来看。在了台顶指挥的动作，乐团搭咧演奏乐曲，搁搭配几只狗仔无共相应叫声。这是丹麦室内乐团演出的曲目，是有名音乐家莫扎特的父亲，嘛就是老莫扎特里奥德莫扎特创作的乐曲《帕拉交响曲》。The symphony is in 3 movements, and in the last movements we will hear the hunt to begin, and we will have shootings, and then the dogs will start to bark around the scenes, and we will have 3 dogs on his signal that will bark around the orchestra. 为了紧做会当搭配指挥的狗仔歌手交响乐团，伫4月开始募丁，会当听主人指挥发出叫声的狗仔，佮特别举行面试。现场有真侪主持嘛真用心，互新来的狗仔尽力表演，争取因上台表演的机会。We like classical music very much in our family, and we have been to several of their concerts. And when we saw that they wanted dogs to audition to participate at this Haydn Festival, we thought that would be fantastic. 帕拉交响曲是一首以法国号甲管弦乐器做主角的乐曲，内容爱用庆声甲狗仔吠的声音来斗相共演出。伫管弦乐团甲狗仔主人过去一直演练配合之下，这狗仔伫正式演出的时阵，嘛互乐曲变加更较好听特别。公司新闻台是董平益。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美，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